会心疼。好醉，你醉吗？对，昨天的事情我不想再记起来。就是有，对，你坐这里面啦，坐这里面，这个环境坐，这个环境坐。哦，总看起来太好吃了吧？昨天的事我们就不要记得，觉得怎么样？我们大家就让它过了，觉得怎么样？我觉得今天天气蛮好的，应该可以去外面走。我觉得可以，我们要把握这个好天气。不错，今天是站起来走了，怎么没跳你走？想说好，昨天的事情我们就当没这回事，大家不要再提了。哎，你昨天怎么样？而且他们有提到这件事情。对，他说就是。立成，啊，那你现在感觉怎么样？真的喝太醉了，没有喝那么醉过。我告诉你们，你们要花很多钱买我手机里面的。我们最爱，不要制造我。本集节目由撒龙巴斯赞助播出。好的，欢迎回到现场，看到没有？大家这个已经开吃了啊！没错，这个前面呢不是别人，就是阿叔姐。跟那朋友猜猜看，因为猜猜看会来木曜的潜水机是谁？大家一定会说阿叔姐。对，阿叔姐、啊。她每年进贡不多，大概七八十公斤。对，这个红花盐水鸡，好不好？红花。我们是一直在跟她写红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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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开哈呢？红花。红花。哈娜。红花。对。哈娜那边。卡到，卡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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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卡卡拉罗给他对不起来是吧，没有看到啊，是不是？哎哎哎，太正常了。红花红花，谢谢阿叔姐的盐水鸡，好不好？吃一口看看味道。大家来吃一下盐水鸡、好不好？最正宗的盐水鸡，尝一尝一下，看看是不是跟我们当年吃一样的好滋味。玛利亚有吃过吗？没有吃过，你一定要试试。没吃过这个了，谢谢。这是鸡吗？鸡，嗨嗨嗨。鸡肉，鸡肉的，我的鸡肉的，那块块鸡肉。怎么没有帮丫丫夹啊？丫丫好奇怪哦。心走的，有心。我那心有心，你是我的心啊。心头肉的哟。哦，蛋呢？蛋，心蛋的哟。你是我的蛋。哎，鸡，哎，蛋怎么夹不起来？你们好，谢谢，大家给吗？大家给吗？阿里嘎多。哎哎，あのね、ブロッコリー、ブロッコリー。哎，怎么了？怎么了？怎么了？どうしたですか？なんて言われますか？ブロッコリー。他觉得ブロッコリー很奇怪。ブロッコリー。ブロッコリーね、ブロッコリー。ブロッコリー。不是，ブロッコリー。我都不懂，他在笑什么？那他觉得你的日文很好笑。有别的？ブロッコ、ブロッコ。应该没有别的。没有。哦，蛋好好吃哦，蛋好好吃。这里啊，鸡蛋，有啦，鸡蛋，鸡蛋还没有变成蛋以前的蛋，鸡蛋还没，啊，那汤马，汤马果，汤马果，汤马果，这不是汤马果，这是蛋吗？好像番茄哦，它是萝卜吧？萝卜土，它是蛋吗？鸡肉很好吃，好吃，嗯，有点辣，嗯，有点辣，这是蛋吗？皮皮看了的，嗯，嗨嗨嗨。心鸡心，鸡心好，好了。那你们要吃？那没关系，你慢慢吃，你慢慢吃。这个我等下吃好了。嗯 ，broccoli， broccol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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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中文怎么说？中文花椰菜，花椰菜，哦，好辣。对，我们小时候这个叫菜花，后来名字不好听，变成花菜，后来又改成花椰菜。花椰菜，花椰菜。我跟你讲，那个。玛利亚现在有点困惑，因为日本节目很少会同时有五个地方在讲话。说这节目是到底是啊？因为我听到一个声音是一个声音，有蚊子啊？不是我，好可爱哦，卡哇伊呢？卡哇伊，好嘞。电梯的声音听成是蚊子，卡哇伊的，
太可爱了，可爱！你想说连电梯都有加一层？坐坐坐坐坐坐坐。哎、欸，为什么这边没有了？这边荧幕这边没有了吗？没有了，变成一个脑。嗯，好，来处理一下。好了，那大家其实万众瞩目的呢，就是要看这部戏。邮差呀、啊，邮差。其实很久以来，大家都希望能够去拍一部邮差。Of course， 邮差的这个工作相当的辛苦，上山下海，嗯、每天要把这个，不管是各地来的一些邮件、啊、没错。哎、欸，各位，掌声鼓励一下，睽违了不知道三四周，人数又破万了，各位。哇、啊！果然是要台日友好。哇，真的。台日友好，台日友好，越来越好，越来越好，好厉害、哦。台日友好，台日友好。啊，なるほど。なるほどね。啊。みんなあの日本の芸能人は大好きだ。啊，真的吗？真的，真的哟！从、我就可以看出来了。你最喜欢的是是。台哥刚刚讲了一个很好的话，说我们对邮差是有一份情感。当然。而且各个年代特别不一样。对。台哥年代对邮差是，我觉得那个情感是最深厚的。最深厚。那现在最小的朋友对邮差其实陌生的，因为他们不寄信了。现在手机太方便。他就是。这个就是怎么讲？我小时候我在当兵的时候啊，我都会写信给。我的父母亲每一周都会写两篇，对啊，父母亲大人膝下，而一切安好勿念。真的、啊？对，人一切安好勿念。然后我爸就会回信，志源儿如晤，台哥家中一切安好。那时候是叫驿站吗？对，不是驿站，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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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驿站，不是，不是。好像在课本会看到的内容。看到，嗯嗯。所以你爸，所以。台爸跟台哥收到信后都说，我爸说勿念，然后你爸在说勿念，不是勿念呢？你是真的？防那时候防匪啊，有防没有这个东西呢？只有信信的那个信纸上，你不用真的拿，你在那边拿什么？只有信纸上面有没有一个红色的信？红纸的红色信最后会有两行字，保密防谍，保密人有人人有责，保密防信。所以说保密防谍，所以说给我的保密防谍，人人有责害。我要要要要把你丢出去，要后悔，要你出去，要把你丢出去。好，万一的，好，太过去了，太过去了，太过去了，没关系。好了好了，那就这样了。好了，为什么我们这边跑步这个卡线？为什么卡线？为什么？嗯，为什么？我们没有动了。为什么不动？待会弄一下。我觉得坤南哥也，坤南哥的表情很好玩的。坤南哥，你是一种不关你的事的表情。坤南，你自己说好不好吃？好吃的，真的好吃，好吃，真的好吃。我想阿叔姐真的对我们节目真的贡献良多啊。我们节目刚开始草创初期，我跟你们讲，这种东西，那时候我们没有钱。嗯。卡拉瓦奈里斯，他整个车子拖来，我们摄影棚，我也。对他当天不做生意，对，很棒，感谢，很感谢。我们的团员。跟我说一路什么一路一路一路入魂系列一路系列一路系列那个他不知道我想这个节目、啊、他跟我说你知道一路系列 吗很好看哦、啊、他的目标是台哥一路偶像然后来跟我们一起工作、哦哦是你的，你要去 AKB 哦，团员 ，AKB 的啦，一次来四十八个，我真的都没。I want you 啦，都可以。Hello， I want you， 收什么了。好可爱，好可爱。好了，我们接下来野哈拉的美食当前是不是要进？进广告，边吃边聊，好不好？我想日本人一定很习惯我们这个节奏，因为日本人很喜欢在节目上看 VCR， 对不对？日本人就是拍完 VCR 很辛苦，拍完请一堆人坐在那边，我很苦，在录一段，我认真认真，过来，哎呀，是啊，すごいな，就是这样，很像。OK， 来开始了。好了，好，众望期待了，众望所归，好不好？大家都一直期待，万众期待，一日邮差，请看，动手。
君の学校のグラウンドに横になり夜空を見てたんだ。教室の明かりがまだつけたまんま。どうやら君はまだいるようでと、君に出した手書きのラブレター。今の時代になっても手紙をまだ書き続けているよ。现在怎样？特别 C 这一段。现在怎样？因为我是想拍一个就是很浪漫的尤物式之恋。好，好。因为你想想看，这个在一个浪漫的国境之南，有一段非常美丽的异国恋爱的故事，这是会传唱很久的，一直唱一直唱。我想国境之南这个词，现在的小朋友已经不知道了，因为他们没有看过《海角七号》。对对对，《海角七号》已经是一个老片，老片了。对他们来说，《冰汉》这部电影跟《教父》比这个都要更老。《冰汉》就是指罗宾汉，不是罗宾汉，蝙蝠，蝙蝠侠。不要讲这一有，我是想从美的故事，一个 Intro 引导到说啊，邮政对我们现代人的生活有多大的影响？那个 Q 太棒了。我跟你讲，很多很多粉丝都说非常想看到说邮差的，真的是这样。只不过呢，全台湾哪里没有邮局？我家旁边就有一个，偏偏选了一个国境之南最南边。我们现在在横村，为什么要来到这里？最主要的原因是，我们要让他知道说，你要收到一封信，从北到南，多么的不简单。这就是想到杜甫《春望》里面的两句：“烽火连三月啊，家书抵万金。”小时候，你有没有读过一个那个余光中的诗《乡愁》？小时候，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我在这头，母亲在那头。有啊。说着，你看到没有？我们的邮物车已经来了。这个看到没有？整个的货柜哦，哇塞！我们这正在讲的乡愁的时候，我们的货柜车载了一箱的乡愁过来。知道有乌龟车进来表示什么吗？表示我们不能再哈拉了，因为邮局的一天的工作已经开始，一定要开始，全部要下午。我现在赶快跟学长报道。今天我能够来参与这个工作，是我的荣誉。我感受到了，现在如果重新诠释乡愁的话，一定是那种传烂的感觉。传得太速度太快，因为写信是不一样。比方说以前小时候，我去当兵。一个礼拜啊，最早都写一封信给我的爸妈，父母亲大人膝下，儿在校一切安好。你爸妈就在台北，为什么要写？我在高雄当兵呢，我在凤山呢，我妈在台北。这个有点意思。怎样？你写信说儿一切安好，勿念的意思就是说希望他们不要念出来，因为你逃兵会危险。不是，勿念说不要挂念。你爸会不会回你说不会？我爸不会这样子，我爸会回说圆儿如晤。这个哦，圆儿是你，就家中一切安好，慎念。正念就是很，就是其实对我很怀念，很纪念。还是说，对，应该怎么讲？就是说挂记，对，说儿缘嘛。像我们这种念日文系就很敏感，儿语元太了。对，不要再讲。卖公仔啊，好卖公仔。虽然在旁边已经吓到受不了，真的吗？赶快跟学长报道。跟学长报道，换上游便式的衣服。我们这边叫游物式，游便式是日文。对，一日游物式开始，解开你的乡愁。OK。
想的。不要，我们一起出发，放下压力，一起玩吧。不要，跟我一起长大，拿起扇子，一起打倒。让我发现每一个认真的笑脸，让你都看见自己伟大的一面。一日系列可汗的夜晚，不要自走啊。看到没有，这里面非常的干净，而且它的这个气温啊都要保持在一定的温度，不能太潮。我跟你讲，现在看起来似乎是很安静，对不对？对，暴风雨前的安静。怎么说？因为在一分钟，机械的工作就要开始。我们打算趁现在让学长告诉你第一份工作是什么。先来找学长报道。校，你好。学长可以说是我们现在这个邮务中心啊最大的一位官啊，邮务稽查，所有进来的信件包裹都要由学长负责这个分派任务。请问您贵姓？我姓杨啊，杨稽查。是是是。每一天大概有多少的邮件会进来？大部分有两车是三车，两车到三车。我刚刚那么大的车，现在还有人在写信？没有，大部分都是印刷品。印刷品哦，都是立案的。大部分都是罚单呐、啊，公告了。基本现下不会两个酒，他酒都机会很少，都有那个手机啊、赖 啊什么不方便啊，长辈图啊、早安图发来。对，有贴图在里面。分配完以后，我们有多少的邮务是一天要完成所有的任务？八个小时内。啊，几位邮务是？我们总共有25位，等一下就会陆陆续续进来了。啊，你我这边会上去上班，爱哥啥？着装，阿哥分派你的工作。哦，啊，当时假扎等，假扎等你，你假料啊！学长讲的话你还听不懂吗？不是要进的啦，进的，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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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泰哥，谢谢，这是你一天的制服，这个制服让我想起那时候去当兵，帮他洗技术，草绿服。不要提这个，快点换。好 ，check it out， 马上开始一天游务室 ，check it out。都是电力公司寄来的，对，那个公文是这一箱就全部都是公文，普通邮件，那这是累的，挂号邮件就是要死的，挂号。这个要拿微信，红色袋子跟红色纸挂号，这个红色限时挂号。所以我们现在第一个要处理的是挂号跟限时挂号跟韩企的韩企弄底下的哎韩企一进得起哦进得用啊一进得底下用啊这位学长我们刚一进来就看到他就炸的来啊哦我猜他这边有温度是垦丁地区的后壁土文嘛对吧红台坑阿三哥阿爷还算底下那我跟你说机会来的你不用客气你教台哥之后你就可以当好人监督了哎你监督我看他做的好不好好屏东恒春大光里上完水大光外二区大光外二区啊这是垦丁二号垦丁路二号垦丁就是这一个哦南湾路对啊河山厂的河山厂南湾路比较哇是脊椎呢这比较熟在哪里呢对文化路这是我们那个恒春镇的行政区路很多呢学长像每天这样工作你一阵子之后你就会发现哪一个人的罚单很多对不对对送酒就会记得了半盟嘛你这样半盟这边半盟这边是一个区域啦半盟一个人会占一个盒子现在真的下坡了没啊监狱的啊纯监狱你还有监狱会写错的比较多了有很多手写这种信哦肯定路
仁春镇南门路。学长们，像他这个速度是不是有点危险？很危险，这起南门邮局，这南门路嘛，这往南门路邮局。哎，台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现在十几岁的人呢、啊，会跟邮局接触，就只剩下包裹，因为他们会在网络上买东西，可他们不会写信。大哥，你在找什么？可以跟我们讲吗？有什么需要的吗？我可以跟你说。台哥，请你不耻下问好吗？快点问学长。没了。大光里大光路上面第二个。啊！这么大字没有看到。OK。啊，我现在去送信了。差不多要送信。送信开始。好像还没有。还没有吗？因为我看他们逼来逼去，可能还要先去那个排路顺的感觉。排路顺啊，就是日本人讲的顺番，順番。順番，出发出发。好，开始开始，准备排路顺。好，现在普通邮件，等一下我们就把袋子放在这个称重称重台里面，攫取它的数据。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电脑，在这边的，它已经破掉了。所以我这边有十四袋。学长学长，慢一点，为什么平信要称重啊？他攫取他们的工作量。哦，攫取那个庆当的啦，庆当的。他称重是说，比如说，他确保大家都分到一个固定的量。对啊。他一方一方算太笨，干脆算重量。对啊。对，他的重量就是他算他的工时。啊，我老公内底有啥三斤的红糖啊？你讲的。你讲没？你讲嘞，刚没在。不要乱讲。那学长，现在才跟他去做什么？等一下就是把那个油袋哈，嘿，拿到这边来，因为这已经称完了。啊，坑一样的是吧？大家等一下，那个外包人员他们自己会来整理。限时有8.0，重量。哎，啊，限时有隐藏吗？不是，限时都隐藏。但是特别的限时挂号，挂号是我们。对对对对。啊。另外一位朋友，那个邱小姐。是，邱小姐你好。所以这个我们要，哎，跟刚刚那个一样吗？一样。分在特别的那个位置，就对。国税局的有税务局的什么什么地方？哦，单窗都在这里。哎，我忽然间意识到一件事，台哥，这是我们拍过所有一系列里面各自曝光最严重的一期。不会啊，我问完，是吧？那个要狂马。大家可以发现到今天的一日系列啊，比较没有那个时间说跟学长在那边哈拉，因为我发现他们邮局真的是分秒必争。你看他们这么多人啊，处理这个，我一开始其实有点小看你这个国境之内的邮局，想说我们选这个地方。哦，干嘛干嘛干嘛？什么事什么事？哎，对不起 ，OK。我正在感性的讲一些。过来。哦，我被 Q 了。过来。感性不了。Number 21, you know？ 我来。哆啦 A 梦。哆啦 A 梦。东门 Line 东门路巷，不、okay? 是巷吗？对啊，所以这是东门路嘛。东门路在哪里？过来就会讲。程序刚刚的这个最南边的邮局，信件应该不会那么多，没想到大家还是战战兢兢的，和每一封信、每一个包裹，照着他们的处理的程序去分送。然后在这个当下，我有了一个感触，就是说，原本早期人类都是用信件通讯，现在手机发明之后，果然是没有人写书信。那是不是表示，在100年、200年之后，所有的罚单或什么东西，是不是也会越来越少？邮局这个行业会不会，邮务室会不会有一天真的会消失呢？跟台哥一样，化作千锋，带来这一首。信不了。林区管理处，好了。其实这个路顺的意思是说，等一下去送的时候就照这个顺序。这个顺序。哦。那我们怎么收？怎么放？我们就是五号编号。然后再把它放进去，这样用橡皮筋给它绑一下。哦，这样子哦，这要输入进去哦，要打入进去。哦，每一家都要，每一个都要打入进去哦。哦，怪不得我说为什么会有这个条码。就第一个我要跑的。是第一个要跑的。对。哎，你要自己收到自己家。进到来，收到自己家也太好玩，太可爱了吧？什么是罚单吗？不是。那个也是。
好像大家都走光了，好像我不要帮你应该会比较快。没有，因为我每次都是我最后一个。好像我们这个稽查长啊，其实是在这边是负责稽核的一些工作。对，您亲自送信，应该就把他不了吧？我每次是查他们有没有规矩投信啊，所以你可能会去抽查或者稽查呢？稽查。所以今天是您带我去送信吗？对，带你送信。哦，现在不是用稽查的身份带你出去，我用邮差的身份，塞乎塞乎塞乎了，出去点不点？塞乎了，学长知道，学长带我，等于是我单兵作业。对，塞乎，赶紧加工，不要让他倒，让他倒人客，有人客底下咧吃饭，讲，啊，前面你挂号嘛，砰！前面一条，哎，前面你平信哦，平信免讲啊，平信没得讲哎，没得讲，把它丢好就好了，丢，不要丢地下，因为这边有落山哦。哦，还有肥皂鱼。如果说有刚好人坐在门口说，哎，阿弟也不会哦。哎，对，听众就交给他就。啊，小朋友，坐一下，那我们就坐下来吃，就这样。不要来开玩笑。开始。哇塞，很帅。哎，我旧裤我穿这块的呀，你这边啷穿的？啊，为什么我们现在还要用这种前一后四的这块？因为我们是偏远地区，马力比较强。哦，不怪。这是挂号。对，那我就配合这个东西。对，我忘了。写糟糕了，我觉得他好像跟普通摩托车差不多，不一样，我忘记了。这边是离合器嘛？对，对不对？对。然后吹油门，我想一下。好像有点想起来。找到感觉了吗？有找到，我现在要把他送到基督教医院。厉害吧，然后我们就熄火了，熄火是用手把那钥匙关起来，对，好，底下，哎，好，快点，我来看设计，啊，你什么上电力公司，哎，这是有一条挂号的，啊，其他拢是普通灰，哎。哦，谢谢，谢谢，哦，拜拜，哦，再见。那你什么时候要当台电的？哎，台电已经拍完了，谢谢。哦，这就是两面机台，你给收起来，等其他等个回复就对了。他的资料，统一资料，对，统一资料，了解。这平信啊，公证啊，这是那个挂号的，
谢谢。好，谢谢。谢谢啊。邮局的同仁就比较清楚这个作业的方式，有没有？谢谢啊，谢谢，感谢你，感谢，感谢，我心境有误事的，真真。签收一下，谢谢。你点一下看看。普通信。谢谢，拜拜。对。哎，你横穿技能就蛮高的。做的是呢。这个好。然后这个是你们寄送错地址。哦，送错地址。对对对。这件唔对，退回。这样行。很急。这不是挂号。好，很轻。来，签收来。辛苦了，辛苦了。这样 OK 哦，谢谢。可以。当邮差，你是邮差吗？是邮差哦。这个吗？这个是一般的啦。这个是平信，这个是。这是挂号。挂号。这是下一次你送吗？对，我再送。是吗？那为什么还要录影？怕我们偷懒。不会啦，偷懒，你们很用心啊。你是哪一天？拍到七号。还没八号啊？还有续集吗？嗯，今天拍到十三号了。嗯，这样就可以了，谢谢，好，谢谢啊，好。哎，不错哎，快送完了嘞，机关快送完了，很屌的。对啊，哎，我们政府机关就已经送成这样，各家各户要送到什么时候？最后一支脸。对了，台哥。台哥，这个是抄完了。哎，不会吧？台哥，我刚量几个是人。买张邮差。我也忙，对方签个名。可以啊。这边还要先请你签名。对，我先点一下数量。对，谢谢你。你真的知道我们节目吗？知道啊。目标是很红嘞。这一集播出要看。好，谢谢你。大家平安，谢谢，拜拜。海哥是这样子，听说你这一批的最后一个完成，掌声鼓励。真的、哦？太空啊！还送一个单位都被挑起了。被挑起啊！这部确实不简单，而且咱今麦才是三月天尔嘞。如果是七月的话，七月不多，可能春天气很热。哎，学长，如果真的超级无敌热的时候，可以脱掉吗？不行，咱要注意，破坏形象了。咱形象要注意。对，两天若无换这衫，后边拢是白色，就是咱已经收严收好。那个讲做眼镜的，行价一样嘛，价一样没关系。这个辛苦真的是，辛苦。学长，我们现在先回邮局。咱今麦才要卖一半哦。要不要？你想逼关你啊？三分之一都没有，三分之一没有。哎，不错，看到没有？真的，我跟你讲，越骑越顺。有哎，有抓回当年的感觉。当年感觉就是这样。那个椅子有没有？比这还短。自己做都有问题。那这样没怎么做？它叫稍有不勾就掉到地上。就它一定要这样。
聊什么？哎、欸，刚刚学长居然说还不到三分之一，怎么讲？我以为说我就负责公家机关就结束了，其实不然。而且刚刚那个算对你来说应该算是一个热身，刚好所有的单位都聚在一起，距离都很近，都很近。你也了解，比如说什么东西该私下、欸。其实你看，很多承办人员都非常仔细，每一个检他检查那个号码对的对不对，他才愿意盖章。而且我觉得最欣慰的是，看你的名称已经无远佛界，所有的人都说哎，恭喜，恭喜，好，嘿嘿，你快快快快快，许孝顺，谢谢谢。当将近九年，说是一系列。对，像刚我进学校，那个老师说，干什么东西？你是哪来的？你上来大家困扰就知道。我说不好意思，我们今天是那个音乐剧，就开始拼搏引伴，大家就打了就可以了。年轻老师，因为他们也是为了校园的安全嘛，的确是这样做，每一个都被骂，就是这样。没有，哪来了？啊，这样是对的。真的，我们也是一个突击检查，所以我们的工单位做的是还是不错。错了，听说那个学长那个是体训菜篱笆，真的忘记订便当。哎呦，真的、啊、忘记订便当了，吃饭了。我已经送到吃饭了，才送完工单位，我下午还有要送的，还有挂号信啊。还是先去挂个号。哎，呸呸呸呸呸呸呸！好了好了，先休息一下，放饭 ，check out yes。哎，台客台客，要不要再送一次？这边有一个挂号邮件包裹，要不要送？送一次，送好不好？送完再吃吗？好不好？送完再吃吗？先送一个包裹再吃，这个。哎呦！哇！送的彼得啊！不会不会，盛义成吗？有。好，麻烦你的，签一下。好，谢谢。一半十号。来，之前我们，潘慧君。对。哎，对哦，真的很巧呢。我们昨天晚上哦，就来这家吃的，没有想到今天第二天竟然送到这家，送到他们家。哎，他们的黑糖真的很地道，很好吃。潘君是你有付钱吗？哎，他们要钱了，这咋办的？喂 ，Hello。好 ，OK。我跟你讲，经过一阵休息之后，马上下午开始送食。哎、欸，状况已经回来了。真的吗？我是硬撑的，其实我现在是昏睡。太早起来了，七点。而且我跟你讲，下午要更面对艰难的挑战，因为其实你看哦，我们刚刚只是镇里面在送，对，因为恒春镇很大，鹅銮鼻啊，加热水那边啊，加热水是不是要送到加热水？加热水一户跟一户之间可能相隔好几公里。下午第二波出发之前，学长说有一个小小的工作我们要先完成，是吗？学长怎么弄？等一下哈，因为一点多了，是好，他们的投递人员陆陆续续回来邮寄，是他们要做一些挂号邮件未投投的，没有投出去的邮件，要招领还是寄存，都要经过一个作业流程。哎，所以我等一下派一个学长加台科。下午还有别的地方要送吗？有，还有，所以我刚刚讲加热水会送到那边吗？加热水有，是我们的范围吗？也是我们这边，也是我们投递投递的。哦，所以那我们不用投到高雄那边，不用。对的，但是万峦刚起那边范围不是啊，东港哎，东港不是，大鹏湾满溪啊，大鹏当然不是，那个灯会的地方啊。你要再问了，请问保生路是吗？我想直接回公司太累了。好，那开始喽，马上开始。好，潘学长你好。所以你每天都是负责有一些没有投递完整的信件或者包裹回来，我们再重新处理。是，我们每天都这样，每天都要做这事。对，这是今天没有投递出去。对对。哎，稍等，两位稍等，先看这边。这样。应该是看这边。发型有点相似，巧合吗？所以你喜欢这样的发型？你看现在这个发型大概留多久？一年多吧。一年多。那我这个发型呢？大概。我们现在学怎么弄？对，这是今天寄出去没有寄达的吗？通常我们回来的话会有坑，就是在投，然后招领、寄存跟法院。哦，好，所以这已经在投过，所以是招领。对对对对。
学长，如果招领的东西啊，是，他也是超级久没有来拿，最后是会退进还是会销毁？我们会在工作日十五天，然后退回去，会原寄居这样子。对对对。它这个有露水，怎样？这个不能沾这个啦。我没有用这个沾，我是用这个啊。你刚有沾吗？没有啊，我担心，我担心。或者。沾有沾吗？没有。没有沾。阿布奈。那我算这个阶段呢，今天的这个部分就完成了。也不容易哎，步骤蛮多的。谢学长，谢谢，谢谢。OK。下午的行程准备开始。等一下我们去那个远的地方，有几间民宿。申拜，你刚刚在路上看台哥这个技术，你觉得 OK 吗？我操！没有，上次不错了，还是在了，还在了。像现在送的香是鹅銮鼻里，垦丁那边，垦丁那边。可以就说是我们这个尾端最尾端那边。还要转过去。要转过去。转过去就看到太平洋。太平洋那边。从来的巴士海峡，然后绕过海边。哦，太平洋。三个海峡，你看到很厉害。OK 了 ，check it out。好。啊，对哈。台湾海峡。巴士。喂，巴士海峡菲律宾那边。这边吗？台湾尾。然后再转过去。对对对对对对。好，下去了，下一下。这一区这边也会有戏嘛，再往下走，哎，马西丹的范围，交通他那换了，就全部都是我们的，全部都范围。哦、下面就是满洲了，加热水。所以桃园现在广播的中国是咱的。要骗，要个最好不起来，只能散户了。散户，散户了。哎，叔叔，好久不见，好久不见，不好意思，我现在在当邮差，没有被狗追吗？没有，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还好吧，还好吧，还好，不错，我现在在当邮差，真的，蓝莓颂，综合哥，哇，我们有见面了，一年，一年，我现在转
从民宿现在转做邮差，辛苦了辛苦了，各行各业，各行各业。没想到那个当邮差还能够再回来，对，就地回家。对，好，我去别的地方送。好，辛苦了辛苦了辛苦了，谢谢谢谢，拜拜拜拜。这一圈下来，有没有感觉很累？不错，因为它点不是很集中嘛。对，你看送一个信哦，来回超过45公里，哎，40-50公里都一定送一杯，上杯就是一种情谊啊。对，哦，它是将因的这个感情连在一起，连在一起。对，学长说没了。今天送完了，回我们的局里面去 ending 还是在这里？没有，还有工作没做完。还有工作是不是？早上还有是不是？早上的时候发现平信都整理好，因为是前一天整理的。我觉得这个邮务室最感动的就是你刚讲的传递人与人之间的情感。你现在要把这个平信整理起来，传递给明天的学长，继续传递情感。来来，等我们还要回局，回局里面，回局还有工作做，谢谢了 ，yes。好。你怎么看起来已经有点快要 Q 掉了？没有，我跟你讲，其实今天还算天气好。如果这是七月天，不被晒死，也是被那个风吹到海里去。刚刚学长一路上也都在讲说，然后被吹到山壁再吹回来，这样到底到了哪自己也搞不清。我想现在观众这样看会以为说这是稍早画面，不是，不是，是大家都出去送一轮之后回来又再分析。你如果是挂号或限时挂号，因为是限时挂号嘛。所以早上一看到就要立刻送到你的家里去。平信到了以后呢，先摆着，下午的时候再分信。所以为什么平信两天的原因是这个，人家挂号比较急啊，所以急诊就比较急嘛。对。但请你感冒，拜托你不要再去挂急诊。你是不是想借我聊天？没有，拖延。没有，我现在赶快去支援学姐了，好吧？哦，这是 DM。 其实你能够看这么写的歌，记下来就要干什么？差不多了。其实要问一下稽查的学长，因为稽查学长已经是稽查了，今天要带我这个菜椒啊，特别下来再来一圈，这样非常谢谢，真的。不客气。像学长，像您从事这个行业要快要30年，快要30年，在中华邮政30年，送信的部分已经成功有过20年，27年，27年。其他东西邮务室土地人员，哦，邮差，弄邮差，弄土地人员，所以说非常了解基层的心。对，真的是了。但是我个人觉得很高兴，很久没有录这样的音乐系列，我找回最初的感动。是吗？你一直说你中间都不感动。我中间是快乐。不是这样讲，我们一直就是很多元，每一个呈现的样貌是不同的。学长，请问一下，这样一天下来啊，觉得邮务室台志远的表现怎么样？真的不错，他从早上7点多到现在，他要7个小时半，差不多。台哥真的有用心在学习佛地的情形。我没有带他的时候，他自己去找，这是厉害。串门牌都没。对，送出感情，对，这真的一习惯嘞。对，一块钱一公。已经不在这啊，我算算风格。对。所以你觉得他这种个性适合加入中华邮政吗？你愿意吗？我真的愿意。这个是怎么讲？就是一个感情的连结。但是我们现在也邮务的方面也变，这种投递呢变成是一个电商的连结，所以也是也是一种情感。笑脸郎只会用那个包裹会接。那台哥讲到一个东西，我觉得很有感触，就是
这种投递的温度不一样。日本人到每年新年的时候，一定会亲手写贺年卡，那叫贺年卡嘛，金锥。哎，哦，有，我们可以发起说这个活动，给另一半也好，或是家人也好，你觉得哎，写一封信，是感受一下那个感觉。其实我觉得，尤其是在你爸爸妈妈生日的时候，你寄一张卡片，他一定很感动。或者你国外，那你上寄几个明信片等来，对，太好。好了，那今天一日游物事算成功了，可以，成功了，成功。好，一日游物事。啊，所以我等一下我会送一个礼物，有礼物吗？有，哎呦，明白，哎呦，哦，不要不要不要，妈的妈的，啊，那这么大礼物，哦，你这，啊，你都收了呀，收了。哎，但是我这个礼物是安怎，直接带回去吗？不是，用我们的爱邮箱把这个包裹寄在爱邮箱，啊，那边的邮局会放在那边的爱邮箱，他们会传简讯给你，简讯有起件密码，这样子打开你就有了，就不用盖章，不用证件，是哦。他这段讲的这么硬，是不是有点自录的感觉？来来，发票寄先寄，发票寄，对对对。没有了，这其实是一个推广，一个推广，希望说大家多多利用，好不好？好，那我们就去用，多多利用爱邮箱。如果是住这里的都要打给我自己来寄也可以的，可以啊，科技邮箱是不是要寄到你我的住的地方？对，要来我们公司，交寄邮件，交寄邮件。最后一个可以让我操作看看吗？因为我觉得很好奇里面长怎样。好吧，这礼物就算是我寄给你，这样打开。哎，哥，下次再来看你哦，这样，然后把它关掉。我就知道你要讲这些废话。通常会这样。我先，这样都结束了。耶！请大家多多利用，很有意思。哎，突然有点感触。怎么说？因为你看哦，就像台哥讲，台哥那个时代，大家都还会寄信、传递书信这样。然后现在变成是账单、罚单、传单、法院，就各种公家的会这样。那等到这些东西有一天，它也变成电子化之后，比如100年之后，邮局中有一天会寄出最后一封信。突然间觉得有点，应该不会惆怅，对不对？应该不会，不会吗？科技有没有再进步？人工的东西还是需要。因为才有温度，所以现在真的可以讲一日游物事成功，圆满的一天，一日游物事成功，耶！谢谢，谢谢，你们发票地址就是这边。局长，一天辛苦了，一天辛苦了。那你刚刚说你服务已经29年，你觉得一般的行业跟游物事比起来，游物事比较辛苦的地方在哪里？辛苦就是活地的方面，有没有？他每天都要出去，体力、耐力，啊，看你的抗压性。啊，如果性多的话，就可能验一货半个小时才可以回来。啊，万一那种菜皮巴，他第一次送真的是送不完，怎么办？送不完了，送到完为止。没有，就是我们会跟那个活地的人讲，啊，你上不完，我要给你打阿玛马克萨回来。我没有人性嘛？年轻人来多吗？这些都是年轻人。现在的投递人员就是年轻人，邮局这一就是邮这一行啊，年龄断层没有那么严重哦，年轻人会来，没有，我们是每年都考，像今年也有来要考，我们邮局真的很缺人。您刚刚说您有3个小孩子，对，对小朋友来讲，邮务室的爸爸是一个什么样的感觉？我还没当邮差的时候，薪水不高，等我考上的邮局的这个工作，我们的生活品质又好。哎，啊，我们邮局里面有很多福利，像一些教育补助，现在也还有，有还是有，所以其实对年轻人来说，进邮局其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对不对？说的是稳定，对，稳定又多。那学长，最后请你跟你的小老弟们，就是这些后辈，讲一些话去勉励他们，用什么样的方式，他可以做得又长又久？我们都会鼓励他，公家机关要稳定，不会说随随便便跟你裁完，那个不会。还有一些他们呢，3年以后就可以升等考试。某些角度来说，升迁管道算很明确。太明确。明白哦。明白啊，你我讲那个，我吃油饭的，邮局的工作。啊，油饭。油饭，邮局，啊，人家都说油饭啊，养活一家子。感动。真的啊。谢谢。国民贴布扎龙巴斯，消除您的疲劳。啊！这是自入，那不是自入，我怎么可能这样？一定自入，100%自入。可是我刚刚脚是真的痛，真的吗？我腿贴这边是，那为什么这个就不行？因为这个可以啊，只是说
我怕贴蛋。我没有贴，我是贴在。究竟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对，我跟你讲，像嘉义没有火鸡。但我觉得我的脚真的有点痛。哎，有没有什么伤风怕死之类的？哎，我跟你讲，我今天晚上干嘛？干嘛贴一下？因为我前几天练腿，你知道吗？这边肉又在长。我跟你讲，你贴一下是真的比较好。可是，哎，可是我是这里。不用，你裤子脱掉，然后贴在就贴在蛋旁边啊，然后直接穿上来就好了。可你先不要拍这段。可你要小心，聊天不用拍。我讲你要小心，不要贴到蛋。我以前少不经事，我就贴过，那个感觉。很冷。你知道这两边痛是什么感觉？这两边。你这样子两片贴在两边大腿这样，你会以为你在拍《冰雪奇缘》第二集。我这样也要打扇子，怎么？不是，因为我刚刚这样站起来。消除疲劳一下，先要伸进去贴。哎，你要注意哦，贴错后果不堪设想。你看，不要看，你看。什么叫你让你不要看？感觉良好吗？还没。可是我贴的是，你要看吗？我没有贴，我是贴在蛋的旁边，我是贴街边的下面另外一条街。哦，我只是脖子有点酸，你贴这干嘛？我是这里啊。可是你脖子这样贴感觉也不错，蛮爽的，凉凉的。どうですか？
很帅，哇，很帅，很认真工作，嗯，很帅，喜欢认真工作的男生吗？我喜欢，喜欢，呀，三星啊，我们是觉得还好。那看完这一集以后，还有之前看我们很多这种工作的这些影片。会不会想加入我们一起拍摄的工作？我可以吗？很想，很想，很想，很想。太快了！我只是问他很想吗？我怎么了？他们两个来讲一下，站了差不多一年都没有加入，什么东西？不是，我是问有没有这个感觉？我什么？我怎么样？我水球把球了吗？这个就是日常跟台场的差别啊，日常的就是不一样，是不是？对，是。你只叫水球把球呢？水球把球，很好，水球把球。你怎么不问？问你觉得你今天表现怎么样？啊，问你觉得还可以吗？很棒。很棒。哎，问你很会来这一套，姚姚姚慧很帅。太好太好，好不好？这样啊，哎，所以为什么我们跟这个日本的朋友都比较这个感觉上很？当然了，因为我们讲话的方式比较接近，比较接近呢，接近妹，好不好？哎，我觉得今天的真的好看的，不错，台哥辛苦了，那个剪了一点点的片段，台哥送真的是送到快崩溃了。对，那天其实也不算凉，也蛮热的，蛮热。那天大概有很春啊，差不多有。28、29的，有，哎，日本人效果效果厉害，卡哇伊，卡哇伊，卡哇伊，你再说一次，大概你的意思，你说差不多有28、29度，差不多有28、29度，卡哇伊，好热，啊，实在哦，日本节目一定要这样子，这个这个。十个，好不好？而且很多网友在，而且很多网友都在讨论，觉得玛利亚桑很可爱。你都有点在带风向，我就说加入了啦。加入了，你看到没有？真的加入了。你说 Kid 刚出来熬一年半，这样大家怎么受得了？真的是这样子。对啊。没有，其实前面也是有一些开疆拓土的辛苦嘛，是不是？对啊。所以为什么叫做前人种树，后人乘凉呢？欢迎来这边乘凉，我跟你说。哇，你看你看看。好不好？哎，怎么样？来念什么？我看这样好不好？我们暌违这么久，把那个斗内念一下。斗内，因为上个礼拜是那个中破塞嘛，嗯，听说斗内很惊人，哦，高大。来来来看一下，这样子好了，因为玛利亚厂第一次来嘛。对对，不行啊，啊，太难了，太难了吗？太难了吗？我觉得还是我们你跟坤达哥很少念，不然你们两个来念一下。我们来给玛利亚厂看能不能念一句。你只是想听他说话，对对对，太温柔了，全部都不行，念不出来。哦啊，有合约的关系，不要那边搞了，就叫你不要那边弄。来，啊，大美大美啊，来，大美的，来来，那讲讲，先不然先央念好，轮流讲。央念好，好。不要香港粉威廉，4月4 K 节五大金刚集合啦。下班的木曜粉斗内给今天的特别来宾 Kid， 伟公特殊的日子有参加到抖一波，子玉演最爱木曜，想听温妮唱歌，顶楼的 Totoro 想在粉丝见面会吃到乱马排骨，不是乱马排骨，嗯，我做的啦，哦，茄子，啊，茄子炖排骨，乱马排骨，木曜香港粉威廉，神简胖达太厉害了，怎么能？不抖加菜精，自动和谐哈。温泉蛋小香，好节目不支持吗？木曜各位辛苦了。Angus Wang， 不说别的，就抖一波啦。63 Keep the faith。然后 Sandra Singh， 阿公我爱你。很少见哦。嗯，真的是女粉告白耶。Sandra。然后德瑞克，木曜加油，我爱木曜。Sandra 是女粉吗 ？Sandra 是女生的名字吧？没有啊，山猪也叫 Sandra。没有，山猪 Sandra， 没有没有 Sandra 应该是女生吗？对，山猪她是叫 Susan。OK。雷雷伙伴支持好节目，木曜五金刚大豪60桌来报道，感谢木曜的大家。Debase 好节目一定要支持，芳芳
泱泱今天穿得很可爱，虽然可能不是今天。えらい、えらいですよ。えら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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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赵冠屋送鸡小屋纪念的千人宴，有荣幸有参与到。你知道他什么叫送鸡小屋吗？我们那时候从北海道回来之后，就一群人在那边有来接机，他来接机的。然后他说：“哎，白翔哥，我叫小屋，可是聊天室里面有一个人叫小屋。”说：“我说你就说你是送鸡那个，我们就知道你是谁。”他说：“哦，知道了，我就知道了。”泰德。那天参加的场终于出炉了，老梁恭喜泱泱拿下金句王。他们两个是讲好了是不是？有去见面会的抖一波啊，好，一成阿公老人年金。他听得懂吗？你眼睛，我听得懂。年金啊，是不是？最近我有一样也讲了。年金的，年金就是从日本来的。年金，年金，我面白いですか？老人面白いですね。可以可以。年金年金味的。林阿姨总破塞，我还不抖一波。丹丹好节目就是要支持哦，要念散散哦。好，温泉蛋冠维。能参加这次见面会真的好幸福啊，天天每周一抖内，然后万学业一日中破塞二，真的太棒了，感动大米见面会感动，木曜团队 go go， 其实是不是想睡觉？ Demo Carlos， 对于没有努力吃完我很抱歉，俊台练粉丝俱乐部很荣幸两次都能参加到阿公的伴斗，然后温泉蛋冠维最爱木曜四，万雪夜 Kid 回归，五大金刚再度合体，新装超立方。好，换人念，换那个温温念一下。啊，邱意能阿公在天上要继续保佑我们大家。靠，不要啊！什么了？怎么了？没有啊。他在跟他自己阿公说话，然后跑来这边。好，来继续。后杨有人，人家回老家还是要看杨洋哦，耶。镜花水月，我爱温阳，我爱木曜五金刚 ，Y2K 有 Kid 有抖内温，儿童节快乐！儿童节，这个是少朗培。英苏的，英苏的，英苏的是什么意思？他的名字吧。不得了哎、欸！啊，怎么？你还会念这些字母？你好厉害！英苏的，别说没有我随便讲。你在台湾留学，都看阿公学台语。哎呦，真的、啊，真的假的？神奇香菜72组报道，牙无月第一次抖内就献给 Kid 爱木曜，香港木曜是 Kid 粉合体，香港 Kid 粉超多的，嗯，杰森泰雷拉出道了，杨厚中木曜加油 ，YZ 一样，这两次工伤完全洗掉感动的罪，哈哈哈哈哈 ，YZ， 我刚刚讲什么？你讲 YZ， 你连自己讲什么都不知道，是不是想睡觉？有没有？有没有？好，继续。立伟，妈妈今天好可爱。马可多小陈，谢谢木曜。为什么马可多小陈又哭了？谢谢，很可爱。太极风，感谢台哥当初把泱泱留下来。那你感动，我感动了。谢谢，这是一个安乐，这种。我先头往温 ，Rice， 累了一波。蔡明哲。胖达神剪辑抖了啦！好，感谢大家赞助，谢谢啊！还有这个礼拜，这个礼拜那就由昆达没念过。哎，你很久没念了，你念两个吗？昆达来念啊！什么？有哈欠就有抖内。什么啊？海龟公告的海龟那个昆达念一下，内支持个黄鱼阿布赏最高，请。台配加油，台配加油，陈志勇，阿布玛利亚，好可爱，卡哇伊，卡哇伊，春花，好久没有抖一天波了，喜欢泱泱，一个多，对，顶楼的瀑布口，偷偷了，元儿勿念玛利亚。温泉蛋小商温温回家早点休息，今天辛苦了。盐好节目支持了啦，有哈欠就有抖内，
又可以开始支持欢乐星礼拜四了。对。Debase 好节目一定要支持黄泰德，原来是提早暖寿的部分啊。X Wang 阿公今天超开心的，不要和和和和和喂食金，不要这样的名字，不要和和和。以晨阿公老人年金，老娘，蛮厉害的，又笑了。一回家就看到泱泱单工，真是幸福。一星辰。存款仅剩一百就抖了，你只剩一百啊，剩一百就抖了，哇，哎，吃五桌的泱泱，我帮你填空，喝喝喝喝喝，好，该我该我该我，好，为什么你特别要念这一句，我都不知道啊，不好意思讲，哎，冰箱可以，好怕是内心哦，收收收收，天天阿公是不是想睡觉？没有没有没有。永和秧苗油菜们真的是都辛苦了，万举业阿公这集辛苦了，一日油菜好看。Y2K 温温最新舞蹈 cover 超帅的，是真的哦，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对，看一下啦。生吃香菜每周一抖，欧阳又让阿公今天通告费不用拿了，不用拿了，可能呐。精灵龙王又是赏心悦目的一集，见人就是疯，这什么意思？他名字可能叫见疯吧？哦，对哦，哎，好厉害，他不是叫人就是。难得四角一都是无人的状态 ，JG 一样，好久都没有这么好笑的聊天了。Yes. 那基隆的木药粉阿公已经别恋安慰金，温泉蛋小可温温一直眼睛回去好好休息。马库多小陈用邮局的卡斗内加入资深会员哦。是哦，是哦。天天温温讲很棒时，卡哇伊，平安万岁。今天三美不过是。不过今天三美，不过还是会杀蟑的泱泱，还是会爱杀蟑，还是爱会杀蟑。怎么了？阿公放过阿贝，阿贝是我的。OK， 好了，感谢各位赞助啊，谢谢。谢谢，非常开心啊！希望大家也喜欢一日游餐，如果你们喜欢的话呢，也跟你们亲朋好友多多分享，好不好？然后到千万不要忘记。等一下，我们在播出的时候呢，也要上去帮我们按赞。等一下呢， okay, YouTube 上有首播，意犹未尽的观众，等一下可以可以再去看一看，好不好？一起首播，一起聊天，一起看，一起聊天，一起看，好不好？那一开始又有阿贝桑的这个，大家刚刚没有跟到的，可以看一下阿贝桑的演出，对，对，很可爱，好不好？万一粉丝真的来公开活动，不要叫阿贝，我们会以为他在叫你。我搞不清楚他是叫玛利亚桑，对，以后叫玛利亚桑 ，OK， 我们要叫玛利亚桑。谢谢，谢谢玛利亚桑，给我就是真的很真的很真的很开心，你今天怎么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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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事？这是礼貌，日本他们要，比方说今天要结束，都很礼貌，说对，对吧？人，快来哥，快来哥，快来哥，说。啊，快点！有点恨自己，有点突然有点渴，口有点渴。为什么？为什么这么早就这么早生的？就叫你，就叫你放，是不是？不要乱讲，不要乱讲，不要乱讲。好了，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大家的观看，好不好？还有，我们感谢一下，我们有哪些人这个赞助我们，好不好？谢谢。还有今天有百祥啊，谢谢百祥。永威，威力。感谢打麦克，谢谢沙龙发子，沙龙发子今天赞助我们，谢谢。谢谢 GoPro，GoPro， GoPro 也赞助我们，有有 GoPro 也赞助我们，有一堆了。好，清月，谢谢谢谢，谢谢大家的赞助，谢谢大家。好，我们会制作更好的木曜吃到晚，更好的一日系列给大家。木曜吃到晚，下周见，谢谢，谢谢大家，晚安。好，拜拜，拜拜。